亲爱的，人间爱情就像一朵花，想要种鲜花，手上难免沾泥巴。你看，总是有人手握尘埃，又洒出朝霞。10公升的皱纹让此生无价，牵你的手啊，在岁月种下鲜花，在寻常烟火人家，用漫长漫漫的回答。云会升起，雨会落下，不用催促啊，耐心的人啊，才可以看见童话。那看阿爸是不是过野瘾呢？别人不要的军板他给拉回来了，说是两杆6烧。发现那个军板还是湿的啊，这表面还有一层塑料。这塑料都给扒下去啊！它胳膊有是不干啊，都给剁在这嘎，板板正正的。这军板也都是木头啊，木头花压的哈。这烧火也行啊。但是肯定不能有残温那么好烧。我帮5差不多。这好。嘿吧，基本上烧火好啊。3杆直接就嘚儿过那坑里就脱了。嘚儿到坑里脱了。啊，这大公鸡可挺肥啊，多逮才行啊。当时过年给插住时啊。在视察工作了。哎呀妈，这点活干去。基本上能烧好哈。这3杆就算柴火啊！他妈还有小蘑菇。鸡啥能炒一盘啊？哇，你别说，这小蘑菇小腿长得挺好。你浇点水也能。这怎么样？浇点水还能出啊？这都是蘑菇链子啊。秋天的苞米嘎坏，弄苞米嘎的穿苞米粒儿，你现在就弄塑料袋套。哎。种蘑菇的这个军板啊，咱们已经给摆好了，咱就搁这晾干呢，6秋冬插住时，烧火做饭用。妈，今天怎么个乐开法？哎呦我做鱼头的呀，那鱼头货，哎妈，炖排骨啊！我那天我就开个玩笑，你怎么还当真的了嘛？那不炖排骨，那鱼头炖白菜。对。你还给我俩烟，你给我俩烟，你还嫩了点。俺家今天鱼头炖排骨啊，有没有大喇叭？能大喇叭我广播。把我的鱼头洗一洗，排骨冷水小火炒，葱姜、黄酒菌，排骨炒好了，多股水把炒好的排骨洗一洗。起锅烧油，圈黄的本渣大豆油，排骨下锅炒。葱姜、大姜、辣椒。水，锅中倒入3斤水，盖锅先给排骨炖一会儿，给鱼头盖个档，开锅。哎呀妈呀！我更想说的。看看，鱼头下锅，调料3件套，青叶、味素、大料，盖锅继续给它炖。上7-20多分钟，哇！鱼头炖排骨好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呦，这小摊手的好啊！酱点蒜，过。其实俺妈还用五常大米焖的大米饭，这才叫正经大米饭呢，油亮喷香啊！可香了。再盛点，怎么还不嘎是盛啊？这它都这么够啊！不够再盛呗。你必须得冒劲儿。其实鱼头炖排骨，哎呀妈，香的我直迷糊。照。那这道菜做挺好，小年。俺爸不管逮面都得配个大葱。
鱼头，哎呀妈，脚尖给了啊！这大鱼排好吃。大米是真香，我赶紧能造一碗。排骨来不来了？来，终于带上排骨了啊！其他我太少了。太少了，把虾烧。我昨天抠这个鱼头的时候，给那大鱼头没留，还给它切两片炖的，那个香。细面。啊，哎，炖排骨，炖啥都没白，一个猪就2盘。家猪一天炖几片饭6边。 ？5、6片？6片啊6边。你汤泡换太好的。给了。哎妈，吓我一跳！